健康看我，人生乐活，观众朋友你好，欢迎收看我们节目，我是舒伟。你有久咳的问题吗？咳嗽到底是什么原因造成的？我发现我周边有很多的朋友经常然后也不知道什么原因然后一问之下说，哇，已经好几个月，甚至已经上1年2年了那他们觉得没有什么大碍，也就不去处理。但是咳嗽，什么原因造成他这种咳嗽呢？其实咳嗽有好几种我们今天就好好来讨论一下，久咳不愈该怎么办那咳嗽可不可以看出其他病症的一些征兆呢？我们今天好好来讨论一下。马上来看我们今天的健康顾问团。谢富宇，大人耳鼻喉科诊所院长，专长鼻过敏、呼吸道疾病。叶资成，国泰医院家医科医师，专长咳嗽美容医学。罗明宇，中医师，专长体质调理咳嗽。好，首先请教一下我们的这个院长我刚刚讲说这个咳嗽久咳不愈是很多人的问题，是。那他觉得说对身体没有、对生活没有什么太大影响，只不过是有点好像有时候自己会觉得有点烦别人会觉得你去冲啥那久咳不愈到底会有什么样子的原因会造成他久咳不愈？久咳不愈它最常见的原因有几项第一项就是这个鼻涕倒流也会，第一个就是这个喉咽反射逆流也会，第三个就是胃食道逆流也会，胃食道逆流也会，对，第四个就是慢性阻塞性疾病也会最常见是这几个。那如果像我那些朋友他已经大概几个月以上了或者是甚至1年2年以上了，他需要去看医生吗？一般所有的久咳不愈这个久咳的定义就是超过3个礼拜只要超过3个礼拜的这个咳嗽，一般我们都会建议我们的病人先去照一张胸部 X 光对，那根据这个 X 光我们再来判定好，那判定什么呢？第一个，如果是胸部 X 光看有什么问题，例如说什么肺结核啦，例如说什么其他的肺癌啦什么，那就照方面去治疗那如果是另外一方面，肺部这个 X 光看起来是 OK 的，是，那么我们就会往其他方面去看那其他方面最常见的还是过敏咳。对，好，那叶医师您认为到底咳了多久就应该要去看医生？我认为就是如果除了急性感冒之外，如果说他已经超过了3个礼拜了，我还是会建议病人然后到我们的医院来去做个 X 光除了做 X 光之外，我通常会问其他的病史不见得就是一定是一个慢性肺炎就像刚刚院长讲的，就是当然要怀疑的就是肺结核因为现在在台湾还是不少肺结核的病例，每年会发生15000名的新病人这也是蛮多的那另外还是要考虑的就是是不是有肺癌，但是也会顺便去问说这个病患有没有其他合并的症状都会在病史中去详细的厘清那其他还是比较不能忽略的，像是胃食道逆流这个在我们的门诊也蛮常见的。就中医来看面对咳嗽的病患会不会觉得很棘手？因为咳嗽造成的原因可能有很多种，对不对？对，其实我们在临床上很多咳嗽就是说经过治疗，那他有可能他自己的调养不当他产生的这边慢性病。那我们中医在看咳嗽有分2类，一个叫做外感，一个叫内伤那外感我们就想到是风寒暑，这是属于病毒细菌这个属于中医叫六淫就是一些我们老祖宗叫他看不到病毒细菌，他知道这是邪气这个一种风寒感冒嘛所以说有一些病毒细菌的关系那内伤咳嗽就是很多，就是尤其刚才我们院长提到的，就是说他可能就是3周以上的咳嗽不会好，他变成他疾病入里了你发现感冒到后期很多症状都好了发烧身体疼痛鼻水都好，就变咳嗽所以说有时候你就误治的时候，他就变往里面去，有时候没有配合我们的医师的诊查那我们中医变咳嗽就是有外感的内伤那我们中医的这咳嗽它是跟3个脏器特别有关系我们叫肺脾肾肺的意思就是跟呼吸系统有关嘛，尤其是上呼吸系统然后因为脾呢就是跟我们的消化系统，我们刚才这个叶医师有提到说他是过敏可能吃一些高油脂高热量，我们说脾为生痰之源，肺为除痰之器，就是说你的痰很多，咳嗽很多痰，你是不是消化系统太多负担了？那你的肺就是很多痰没有把它化掉，你痰化掉了，咳出来你的咳嗽就好了。那肾呢，就是跟我们现代医学有研究就是说你这个过敏咳嗽你会发现是跟父母基因体质遗传有关的。我们老祖宗叫做先天禀赋就是说你本来就是容易这个过敏咳嗽的，所以第一个就是说，你看你是属于心病的，属于外感
管病的，还是属于久病叫内伤的。那你是到底是气管的问题、肺的问题，还是消化系统我们说脾胃的问题，还是属于你的属于肾气不足、劳累晚睡，你的肾气不足，还是你父母遗传属于肾的问题？所以从这3个脏器做调整。OK， 好，我比较想要天赋异禀。比较不想要刚刚那一句叫做什么？先天禀赋不足。哦，好，那咳嗽的症状有好几种哦，我们就请现场的健康顾问团来跟我们解释一下，大概什么样子咳嗽哈，会是可能是什么样的病症？好，我们来看一下咳嗽的症状哈，有一种就是咳嗽有痰哈，还喘不过气。好，这一种来院长。有可能是慢性阻塞性肺病啊，所以慢性阻塞性的肺病它叫做 COPD 啊，它其实是一个持续性的呼气的一个阻塞。第二个就是说它是一个渐进式的，它是一个渐进式的一个呼吸道的慢性发炎。它最主要在临床表现上，它是表现出一个慢性支气管炎。在病理上它是一个肺气肿。这2个。那慢性支气管炎，它就是定义就是每年持续咳嗽超过3个月，连续2年，超过3个月。可是他如果说这个月像现在季节交替，它比较严重，可是等到气候稳定之后，它又比较不咳，然后可是它可能又季节交替又咳，这样加起来1年加起来有3个月，就有可能是。不是，还是说他连续哦，他要连续持续咳嗽超过3个月，连续2年，对，这叫做慢性气管炎的定义了。第二个就是肺气肿，肺气肿就是说它的这个肺的一个实质的一个破坏，所以它产生的它的这个弹性的这个收缩功能变差了，所以它变成气呼不出来了，所以它变成一个呼吸道的一个阻塞。它这个咳嗽有痰，它的痰会是比较粘稠的，还是比较轻的那种白色的？一般这个是比较粘稠的。是，好，那叶医师请教一下，慢性阻塞性肺病啊，有没有好发在什么样年纪、什么样族群？一般都是大概有90%以上是因为抽烟。老烟枪，那大概就是以男性，当然就是女性抽烟的人比较少。对，那再来就是50-60岁以上，就是年纪比较大了。那当然看到很多老伯伯啊，在公共场所他会这样，那个有可能是吗？对，当然还要就是像我们要讲说，他要常常会经常性咳嗽有浓痰。如果只是因为咳嗽，只是为了清痰，那不见得那还是要有合并这个症状。对，那它会渐渐的会随着我们会有分级就是看他的呼吸会越来越困难，然后换气不足，影响到日常生活表现，这就会影响到心肺衰竭。那他如果换气不足的话，要怎么样做一个治疗？当然，就是我们可能就是要看它是第几级，我们会用换气、呼气测试，然后去分1到4级的话，可能甚至躺着都没有办法，已经有生命危险的情况了。哇，对，那可能就是说第3级，甚至说他出外都要带氧气筒。那如果是在家里面，就是睡觉的时候需要用一个正压呼吸器来去支持他的氧气。好，那罗医师在中医这个慢性的这个阻塞性肺病有办法治疗吗？对，这个慢性阻塞性肺病，我们之前孙大哥啊，就一直很强调，就是说这个抽烟要预防，因为尤其在秋冬的，我们中医说秋燥犯肺，所以古人观察就是说，还是回到这个跟脾跟肺的问题，脾肺气虚，其实也很呼应刚才我们谢院长提到，就是说我们中医观察这个慢性阻塞性肺病COPD， 它观察的是痰瘀，就是有痰，就是一些病理产物，因为你人体要保护自己，它腺体一直分泌那瘀就是什么？就是淤血，因为我发现那个慢性阻塞性肺病啊，它去做病理切片，发现它的这个毛细血管啊，它的通透性，它的血管有点硬化，它的这个氧气跟二氧化碳的交换不良。那也有发现，它这个疾病到后期，除了你会呼吸困难，会有咳嗽啊，你会发现它到后期，它会影响到心脏功能的。所以我们中医就除了刚才提到说健脾祛湿啊，给它一些化痰饮的中药方之外，会有开一些活血化瘀的。所以它本身这个病跟淤血这2个字是在我们中医是连相关的，并不是只给它一些化痰药。它这个病已经是会影响到心肺功能的。我们说心主血，肺主气，所以它是跟心肺功能是息息相关，所以要把这个病医好的。还有一种的咳嗽是清喉咙啦，睡前或起床的时候会比较严重的咳嗽。清喉咙跟咳嗽是2回事嘛
我发现大部分人都会清喉咙，我也很想清喉咙。清喉咙跟咳嗽应该没有什么关联性哦。清喉咙就是有异物感。对呀，为什么我一直有异物感呢 ？OK， 这个就跟这个鼻涕倒流就会。第二个就是第一个就是从上面下来的，我都觉得我痰都一直没有好都这样。就觉得好像有痰在里面，所以这个就是考虑到从上面下来的叫做鼻涕倒流，从下面上来的就是胃食道逆流，再往更高一点叫做喉咽逆流。那我们要去找耳鼻喉科医师去判断说我是什么样子的流，是不是什么样子逆流，还是这边胃食道，还是怎么样？这个我们可以从很多方面去比较。比如说鼻涕倒流，那么最常见的呢，就是我们在嘴巴张开的时候，我们会看到那个悬瓮锤的后面有鼻涕在那边，那就是证据，那就是证据，鼻涕倒流。对，那是鼻涕倒流。那胃食道逆流呢？那胃食道逆流呢，就是要问它的这个时间。比如说胃食道逆流，它常发生的时间是在晚上。因为它这个吃饱了躺下来的时候，这个因为它这个胃跟食道是在同一个水平，所以它就会容易逆流。那至于说这个喉咽的这个逆流呢，它一般发生的是在，它也是喉咙有异物感，吞咽还会困难也是清喉咙，然后会咳嗽，声音比较沙哑。这就叫做喉咽逆流。因为它那个胃酸已经到这里来了，强酸已经到这里了这里就是喉咙啊。它是第一个，它会发现什么？它会声音沙哑，它会侵蚀到它的喉咙。对，那这个食道这个开口这里，或是气管的开口这里，它就有一些痰在那边，所以它就会想去清它。如果是鼻涕倒流或者是咽喉逆流的话，一般在西医会怎么样去处理？这个鼻涕倒流就是要看原因，是什么原因造成的它的鼻涕倒流？最常见的原因就是感冒也会，可是感冒好了应该差不多就好了嘛？一般就好了。但是如果感冒好了它还没好，那我们第二个就会考虑到过敏。对过敏如果没有控制好，它的产生的鼻窦炎，它也会鼻涕倒流。鼻窦炎也会，对，所以我们会根据它的原因，来治疗它的鼻涕倒流。所以医生，你那边有个鼻腔图，对不对？可以给我们看一下，大概是哪一个位置？鼻涕倒流呢，就是靠近这个鼻子后面的，就是这个鼻子的后方，喉咙的上面，这个地方的一个分泌物由上往下这样流。当然我们尤其是在我们睡觉的时候是这样。因为地吸引力的关系，所以呢，它就会睡觉的时候就慢慢的，因为睡觉的时候它比较没有感觉，它就流到这里来。等它一醒过来的时候，它发现怎么很多痰呢？它就开始把它咳出来了。鼻涕倒流或是咽喉逆流有没有比较好发的族群？鼻涕倒流的话，我觉得是小朋友一直到大老人都有可能。对。那喉咽逆流其实在婴儿跟小孩其实也会有发生，因为他们的食道跟胃的之间的贲门括约肌还没有成熟，所以有时候我们就小朋友吃饱了，婴儿就把他躺下来，这时候瞬间会造成一个喉咽逆流，所以我们就要帮他拍嗝，是这个原因吗？对，那另外就是也是尽量就是要稍微垫高头部，但是这个状况下，因为他们不太会去表达自己的不舒服感，可能有时候会发现说他是声音哭的时候会沙哑，或是小朋友讲话沙哑，这时候症状。那另外就是还有就是会来门诊的都还是成年人为主，所以可以看到就是喉咽逆流在门诊的时候中年的人会发生比较多，因为中年人他这个食道的胃的贲门括约肌开始已经变松弛了，或者是因为在工作生活压力变大，刺激胃酸分泌过多，然后就造成这个症状。只是有一部分大概小于50%的人，他们不会觉得说有胃食道逆流的症状，就是有典型的胸口灼热感。那鼻涕倒流的部分罗医师是不是有一些穴道按摩法可以帮助这个鼻涕倒流不要这么严重？对啊，我们一般平常我们就是有一些就是我们正常买就是有一些少量的分泌物会往鼻腔的后面去，可是当你量大的时候，你就觉得因为我们的鼻黏膜上面它的纤毛是从前面到后面，那有时候你就是当感冒也好，刚院长提到就是说你这个过敏啊、鼻窦炎没有医好，你会发现你这个鼻腔整个会肿胀，因为我们中医说肺开窍于鼻，就是说你的鼻是我们的呼吸系统的免疫第一个防线。
前线的意思对，所以我们可以在鼻的周围做一些穴道按摩。我们知道我们台湾人很喜欢，快感冒就大家流行感就戴个流行性感冒就戴个口罩，对吧？那这是个让我们鼻腔做潮湿。那我们一些中药的这个穴道按摩是对鼻腔的这个微循环是有帮助的。我们第一个叫做迎香穴，迎香穴，对，在我们的这个鼻翼的旁边，就我们法令纹的这个中段，好，这边有迎香穴，这边常做按压，这叫迎香穴。哦，这边是干嘛？它是我们中医的美容穴，它是手阳明大肠经的，它是我们中医认为肺跟肠是有关联性的，所以你有便秘的体质更合适。那它也是我们中医的脸部的这种经络穴位的这种美容穴，可以常常按压自己的迎香穴，甚至用这个我们的双手的鱼际，这个拇指哥下面这块大肉，大鱼际做搓揉。哦，搓揉，对，做搓揉比你纯戴口罩的效果好。你会发现这边常常搓揉，甚至我请患者在洗澡的时候，帮小朋友啊这个热毛巾敷上去，然后搓揉，对，搓揉这个迎香穴，这个效果很好。那我们这边有个鼻三角，这边有个印堂穴，是我们说印堂发黑哦，这感觉是不是在讲相命的哦？它代表是我们这个身体的这种缺血缺氧，你血中的含氧量不够。印堂在两眉之间，好，这印堂，对，印堂在现代医学有研究哈，用热像仪热像仪去研究我们的印堂穴呢，它的核心温度是可以高0.1到0.2度的，所以当你这个免疫力比较不好的时候，我们中医叫心主血，肺主气，对，可以常按压印堂、迎香，这个对我们的呼吸系统免疫力是有帮助的。OK， 好，印堂、迎香，好，这两个位置要注意一下。那如果说有这个咽喉咽逆流的话，在中医的部分要怎么样处理？这边喉咽逆流，实际上很多我们刚才有情绪，有没有发现？我们一紧张啊，一压力的时候，这样对不对？清喉咙，在我们中医的观察，它叫做肺肝不和，就是说你肝大家想到的是肝火旺，那其实比较偏向于现代医学这自律神经系统，因为我们咽喉部它也是有肌肉可以控制的，就是说你一紧张的时候，这边就会容易收缩，收起来的感觉。对对对，我们中医不叫做这个喉咽逆流啦，我们中医叫做梅和气。梅和气，对，叫做喉球症，现代医学叫喉球症。它就是说，你一紧张的时候，这边的神经血管容易痉挛收缩，所以我们鼓励你这边容易卡住的人温水你当下喝1-2口，事实上它达到部分的缓解。那我也请患者多做一点呼吸运动，你就让自己的这个我们刚才叶医师提到，就让自己的肺的换气量比较好，对，你就觉得你的喉咽部就会比较轻松，而且讲话不要用嗓门，用大声讲。要用丹田讲对，讲话就是放慢速度，你就不会一直用这边在吼，你会用比较腹部的力量，所以讲话就放慢速度，然后喝温水，然后就是说饮食当中，我们中医很忌寒凉啊，寒凉生冷的冰啊，这个西瓜、香瓜水里冷的啦，还有燥热上火的啊，姜葱蒜辣、沙茶酱这些燥热上火的，太冷也不行，太热也不行。对，也辛辣的东西、刺激的东西也尽量不要吃哈。那胃食道逆流的部分，中医有一些穴道还是可以改善，对不对？对，这个我们胃食道逆流其实现代人很多，因为我们现在都晚吃、熬夜，然后这个饮食都没有吃甜的，对，盐太糖分太高啊，太咸的啊，太油的都百无禁忌。那实际上我们发现很多人现在容易胃食道逆流，刚才我们院长提到，一平躺的时候就觉得胃酸上来。那我们在中医观察叫做诸呕吐酸皆属于热。古人在2000年就发现，《黄帝内经》就发现了，你会呕吐啦，会有一些酸气啊，都属于热，热就是这种发炎反应。所以我建议你容易打嗝、反胃的啊，嗳气，甚至吐酸的，赶快压哪里？就是压我们的内关穴。内关穴，对，内关就是在我们哪里呢？在我们的这个手腕的屈肌，在我们手腕内侧上3个指腹，握拳，这边有个2筋的凹陷，有。桡侧伸腕肌是这个凹陷的地方给它贴上去2手你要按压。中医说内关胃心胸，所以鼓励2位西医师呢，可以鼓励患者多按压这个内关穴。有时候你会觉得这个胸闷啊、吐酸的感觉就会比较好，常按压。一般来说3到5分钟。当我们按穴道的时候就不用握拳了，握拳是为了找穴道，就是手腕的内侧3个指腹2寸的当中，这边有就桡侧屈腕肌这边这2条筋的凹陷当中，2手都一样。好，这个内关穴是。第二个呢，我们一定是这个手脚并用，所以我们脚有个叫内庭穴。内庭穴，事实上也是容易这个，它是我们胃经的穴道。它在脚的第2指缝跟第3指缝的凹陷的当中。
叫内庭穴。你会发现你吃饱的容易这个饮食失节，那就是你属于这种饮食失衡、营养不良的这个随便吃的，是你常压这个内庭穴，它可以放松，所谓疏肝和胃，你会发现你吃东西比较容易消化，比较不会闷饱胀在那里。你可以试试看，你只要容易胃食道逆流的，容易打嗝、嗳气、肚子酸胀的，甚至容易拉肚子的，常压内庭穴3到5分钟以上，1日多次，甚至你可以热敷再按压，是可以达到很快的缓解你的消化功能不好的问题。还有一种咳嗽叫做半夜会被咳醒，清晨容易发作，久咳就是气喘啦。气喘跟过敏体质还是有关系啦。有，气喘就等于气管过敏，完全等于气管过敏。对。那有办法让气管就是比较不要这么过敏吗？当然哦，第一个首先就是要避免外界的这个过敏源来刺激。那怎么避免呢？包括这些空气清净机啦、除湿机啦，这个都是必备的。是。再来就最常见最容易使用的就是戴口罩。常常戴口罩，这也是一个好办法。常常戴口罩，它是避免要跟外界的一个空气对经常的接触。除了它可以隔绝外界的这个悬浮粒子以外呢，它还可以让我们的这个呼吸道的这个黏膜保持在一个温暖而潮湿的环境下。当我们在这个呼吸道的黏膜在这个温暖而潮湿的环境下，它就比较不会受到刺激。我们的呼吸道的黏膜如果是在干的冷空气下，它就很容易被刺激到。要让它稍微湿润一下。对，所以戴口罩是有这两个。有些朋友他有气喘的问题，他就会带一个喷剂，去喷保养型的。那这个保养型的喷剂，可以喷多久？我看很多朋友好几年都是拿着那个来喷。对，因为这种是喷剂，它并没有到全身性吸收。但是如果说这种保养型在急性发作，比如说它因为感冒诱发了，或者是在像春秋冷热交替季节比较明显的，然后它这个时候急性期，它用喷剂压不下来。保养型的也有急救型的喷剂。再来的话就是用口服药，口服药也有支气管扩张药，或者是甚至要用到类固醇。对，那短期间2个礼拜内用类固醇还不至于影响身体的全身性副作用。那有些朋友会问说，他气喘是常年来一直都这样子。那像我有些朋友在北京工作，哇，空气很糟，他每次一到北京就觉得哇，他就快气不过来，所以他就一直喷。他会担心说有没有什么副作用？再来就是可能会黏膜上面的问题就是因为它本身类固醇会影响免疫系统的问题，所以一喷完一定要漱口，否则它可能会在口腔或者是气道后面会发生白色的念珠菌感染，就像鹅口疮。哇，好。也还是要小心。那在中医部分，面对这个气喘，有没有什么方法？对，在气喘，在我们说它的标是在肺，感觉它是呼吸系统的问题，可是它本是在肾。这所以西医他也是很认同，就要多运动，就是说锻炼你的体质。那我们讲运动是适度运动啦，然后作息规律。那在这个主要气喘的部分，一般我们知道它是比较偏向于急症或亚急症。这一般来说，大概这扩张剂啊，这个放松的是必要使用。可是临床上面，我请一些来看，希望借由调中医来调体质，治疗这个咳嗽气喘。我们中医都补脾益气啦，跟一些免疫力有关的，加强调节他的免疫系统。那我都会请他患者呢按2个穴道也是蛮好的。第一个叫做哮喘穴，它在这个我们的拇指跟这个中指的这个骨缝之间，所以我请患者呢常常按压这个叫做哮喘穴，还有达到一种缓解，而且是双手双手按压，就是就是食指跟中指的骨缝凹陷，所以2位医师呢在门诊中请患者，我觉得现代医学就是说，其实它可以搭配一些我们老祖宗的智慧，其实它有一些加分的效果，缓解的效果，对，缓解效果。第二个呢就是说咳嗽有痰，那这个甚至它气喘、呼吸短促呢，我们可以按压这叫做鱼际穴。鱼际穴，这边是我们的这个胸腔跟呼吸系统的反射区，常按压这2个前后夹击，2边都给它按压，你会发现你那个
慢慢这个我们刚才苏伟小姐担心的是说你这个药物过量，其实它是属于吸入性，它并没有经过肝脏代谢。其实那个是这种民众的这个迷思啊。对，其实你经过专业医师的诊疗，实际上都没有依赖性、抗药性的问题。那按压穴道，你会发现对这些剂量的使用，在我们两岸的中医药大学，他们都有研究过，长按这2个穴道，它都会缓解我们对支气管扩张剂，甚至类固醇啊一些，你会发现它的使用剂量是可以相辅相成，可以缓解下降它的使用的频率的。是。刚才一开始的时候，其实叶医师有提到，这个我们院长也有提到说，也有可能是跟癌症有关，也有可能是跟肺结核有关，对不对？所以咳嗽只是一个表现出来的一种症状，但是追根究底，到底什么原因还是要查清楚啊。今天时间的关系，我们请3位我们的顾问团来给我们做一个总结。来，院长。对于这个慢性咳嗽、久咳不愈啊，这个只要超过3个礼拜的咳嗽，我都建议大家去照一张胸部 X 光。胸部 X 光，对，胸部 X 光可以看出肺结核或者是肺癌吗？一般来讲，它会出现有一些异状。哦。那如果知道有一些异状以后，可以再做进一步的这个进一步的追踪。对，例如说电脑断层，这样子。是。这边有一个就是说，就是肺结核的话，跟那个肺癌是不一样，就是说我们可能可以看到肺结核，它会有点状的一种散布，就像是脏脏的。那这种的话，一般它跟肺炎的散布是不一样的。通常来讲，我们肺炎的话是急性期，我们要问超过3个礼拜以上，而且呢，它的症状可能会夜间盗汗、食欲降低、体重减轻、莫名其妙的累。这样子，我们这几个怀疑，再加上一定要验痰。验痰，对，我们痰的膜片有分阳性、阴性，就会考虑是不是有传染性。是。好，那肺癌的表现的症状在 X 光片上面看到的。这个 X 光，这个可以看到说，这个地方靠近肺门跟支气管的地方比较近，所以大部分的话呢，被发现都是可能会是咳血、咳嗽，因为它已经压迫到咳嗽，是不是就已经是比较2、3期了？它其实这样反而会比较早期就会被发现到，因为它一开始就压到气管的话，就会有产生我刚刚讲的。但是万一如果是像我们的东方女性，有可能比较发生的是腺癌，它会在的是边缘。那这时候都是要长到很大，才开始会胸痛、胸闷、热膜积水等等的，那才会被发现。所以在早期这样子的话，就开始会有症状，会比较容易发现到。好，所以谢院长还有叶医师也建议大家，其实久咳3个礼拜不愈的话，去照 X 光片，好，才可以进一步的追踪。那罗医师做个总结。基本上我们预防我们的咳嗽、气喘，尤其温差大，或者是我们这个悬浮粒子啊，院长提到，就重点就是第一要补充水分，然后注意还是把你的病因找出来，为什么咳嗽、气喘啊？然后到它的原因什么，要给我们的西医师来做诊查。那我们体质调整，我们中医很强调就是说肺、脾、肾。那肺就是属于叫做你的健脾益气啦、温肺啦，就是说你的免疫调节的。那肾呢，是不是你最近的作息规律啊、养生的保健？这不要熬夜晚睡。那从体质调整，然后找出病因，做根本的治疗，才是对预防我们的咳嗽的最根本解决之道。是，千万不要小看咳嗽啊！你也觉得说我可以跟咳嗽和平共存吗？要找出它的背后的原因啊，免得错过了治疗的时机。非常谢谢我们的健康顾问团。我们接下来单元同样是非常精彩，不要错过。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哦。